保财富的这个列表吗？就是清单吗？这个物质的财富并不是什么大事情，但是你们有的就是知识的增宝财富，力量的增宝财富，而美德的增宝财富。但你们也是有快乐的珍宝财富，祝福的珍宝财富，而你们获得了这些，而也然而你们也展示人们通往这个宁静祥和以及快乐的道路。除了你们神圣的孩子们之外，没有人能够得到这个不朽的珍宝财富。所以达达有对你们这个灵性的巴达达感到，对孩子们感到这种灵性的骄傲。这孩子们是恒定盈满和盈满盈满的，巴达达唱起了这首歌。哇，孩子们呀，哇！你们对自己有这一种灵性的骄傲吗？也就是你们有如此的含罪感吗？你们可以用手鼓掌，啊，当时呢，所有人都鼓掌了。你们为什么要用双手鼓掌，然后给你们自己的手添麻烦呢？只用一只手鼓掌，你们怎么知道怎么用一只手鼓掌，对吗？把你所做的一切都是独一无二的。生命是爱，很爱宁静的，因此宁静地鼓掌是好的。你们所有人都有这一种陶醉，将来也会有这一种陶醉，这是被保证了的。I'm a carefree emperor of the land. 通过充满所有收获，成为没有痛苦的地方的无忧无虑的皇帝。With faith in the intellect, it is the duty of problems to come, and the duty of souls with faith. 在心智当中保持这个信心。麻烦问题的职责就是来，而心智中有信心的灵魂的职责就是通过成为解决办法的化身而转变这些麻烦问题。为什么呢？当你们每一位 Brahmin 灵魂出生的时候，你们向 Maya 发出挑战，你们将会成为 Maya 的征服者。麻烦问题的形象就是玛雅的形象，既然你们已经挑战了他，他一定会对抗你们，但是通过在心智中有信心，而且认为一切都没什么新鲜的，那通过你们的胜利的形象，只需征服他，你们就会保持是无忧无虑的皇帝。Om Shanti。Om Shanti. Welcome to Avikti Parivar. Today is day 3. Become a carefree emperor
of the land without sorrow by being full with all attainments. Today's topic. 今天的主题是 通过在心智有信心而成为胜利的形象。 Om Shanti, Baba's each child. Om Shanti. The image of victory. 爸爸的每一个孩子应该是胜利的形象， 因为 whatever whether it is lifestyle life, 或者是你们的生活方式， or whatever we do, 或者是我们所做的事情， 都是记爸爸的这个方向。 Baba has given us knowledge. 爸爸给了我们知识，而我们正在遵从Shrimad。那么，这将是每一次都是胜利的。如果我有这个习惯呢，就是这个惯性一直跟随自己的心事的命令的话，那么就会有那种害怕恐惧。那么，这个 胜利的形象是有可能只有当我跟随遵循Shrimad，然后当我展开行动的时候，就是根据知识的方式，也就是瑜伽的力量，那么就不会有很多疑惑或者是害怕。爸爸非常好的说，他说其实 问题呢，都是玛雅的形象。某个人生气了，某个人的个性，这些都是不同形式的玛雅。弟弟喜欢这个胜利的这一个形象，那个形象是怎么样的？是什么状态？ 脸上就会非常喜悦，然后我们就会看到，就是脸上呈现那种无忧无虑，然后总是胜利的，那心智也是那么的稳定，所以这个是不同的品质。 即使人们有那么多财富呀，那么多珍宝财富，但是你们孩子们拥有很多心灵的珍宝财富，你们有知识的财富、美的力量的财富、快乐的财富。如果你记得这些清单列表，然后你会保持那种 陶醉感。今天说的就是心智当中有信心而成为胜利的形象。那爸爸今天说呀，麻烦问题的职责就是来，而心智中有信心的灵魂的职责。 就是通过成为解决方法的化身而转变这些麻烦问题，为什么呢？当你们每个 Brahmin 灵魂出生的时候，你们向 Maya 发出挑战，也就是你们将会成为 Maya 的征服者。 If the form of the problem, 麻烦问题的形象就是 Maya 的形象。麻烦问题的形象就是 Maya 的形象。既然你们已经挑战了他，他一定会对抗你们。但是呢，通过在心智中有信心，而且
认为一切都没什么新鲜事的，打通过你们胜利的形象。所以你们通过这些需要，只需要征服它，那么你们就会保持是无忧无虑的皇帝。一个情况出现，看起来是一个大问题。如果你看着它，然后把它视为说不是一个大问题。Is clear. But you were affected, your state. 但是有时你的境界被动摇，在你的思想，或者是说透过你的这个语言，你表达那个问题，你把问题表达出来。所以我们必须了解到非常重要的，我们是这个胜利的形象。那么你的面容就会展示那个形象。Om Shanti, dear Mohini Didi. You are very, very, very sweet. So you are also Mohini, 非常非常的甜蜜。所以今天把这 Eric 称呼他为亲爱的弟弟们。所以是的，让我们非常快乐，与你连接，然后你非常的就是。所以你是三倍的非常亲密的我们的长辈。Chit-chat with you tonight or this morning for you. In the context of 今天就是在这个无忧无虑的这个皇帝的这个主题，然后另外又是一个发奋的奴隶者，这两个主题当中。We will not just celebrate, but we have to become.As well. And so、所以我们不只是说要庆祝这个胜利的形象，但是我们却就是昨天阿克努里爸爸讲述的这一篇努里谈到这个解放之年，所以我们就是承诺自己呢，起码呢就是要把一个弱点，好，就是解放，从中解放出来，把它当成是一个礼物给予爸爸。可能一种束缚，两种或者是三种以上的这个束缚，把它交给爸爸。那我透过这个事件而庆祝。所以，弟弟，你觉得这个概念怎么样？I think it's an excellent idea. And it's a good idea. To experience Jivan Mukti. Now, how do I even know?然后我必须要成为什么，就错就对了。
And you are experiencing given mukti state. And you just have to feel that this morning for us, Baba was mentioning about going beyond the influence of the atmosphere. Baba 也提到说超越这个 氛围问题，还有情况的影响。什么是这种内在的束缚呢？它可能是我的samskara，还有我的缺陷等等。那我们怎么样保持不用无力呢？就是同时，就是注意这方面。像爸爸提到的。 时间在等待着我们，膜拜者也是等待着我们。所以，外在的情况是一件事情啊，那么内在我还有其他的束缚。那同时呢，作为一个发奋的努力者呢，另外呢，就成为无忧无虑的这种状态，到底是怎么做到呢？是有可能的吗？ 一定会能做到。我们每个人知道，例如说一个例子嘛，我要去另外一个地方，然后我就很多那个借口不想去，但是我就不能够无忧无虑，因为我不确定自己要不要去。 然后也不确定什么是该做，什么不该做的。所以，sanskara呢，就是经常要有很多，就是我们的sanskara经常就是会有很多借口。 比如说，有六个人，那其中一个人总是没有出席的话，那么这个任务就不会完成。但是任务是一件事情嘛，然后sanskara又是另外一件事情。那么这看起来就像一个状况浮现在你的思维里边，让你想着说。 Let's say the sanskara of being a little bit too much self-centered. 如果说一个例子，如果一个人他是太自我主观的，就是很在意、很自我主观的，以及去想到考虑别人的立场，我们怎么样要就是摆脱这个 sanskara 一个是太自我及中心了，第二是就是无视的分享，这两种之间怎么达到那个平衡，怎么看待？比如说，有一些灵魂，有一些灵魂在准备食物的时候，他们想着说去想着说别人喜欢什么，吃什么，什么东西适合他们吃，所以就是说内在有那种很。 没有那种很深的度的那种没有安全感，却很有灵魂到弟弟的面前，在想他们说啊，他们没有去想其他，他们就想着说他们喜欢吃什么，人们喜欢吃什么呀，根据那个来准备一些食物。 如果你要移除 一些sanskara或者是习惯， 但是已经尝试了很多年， 但是还是仍然保留在那儿， 那我们尝试有这个坚定的想法， 然后想说把它捐给爸爸， 作为一个礼物捐给爸爸。 Is there a type of faith that we need to finally be able to change the sanskara, or do you think the sanskara will go whenever it goes? Maybe, hopefully, before. 你认为呢？我们有这个方法来移除这个sanskara吗？
弟弟说一样事情呢，就是你们变一定要变得恒定的，也就是说，当你开始做一些东西的时候，你不要放弃。 That they give up and they can't do it. And then a time comes. This nature of giving up, you know. So that's why Vyakti Parivar has a slogan, never give up. You know, it could be sometimes a little bit difficult. But the sanskar, 但是他们已经尝试了，但是他们就是开始想要去除这个sanskara。他们提出的时候很成功，那么弟弟通过观察这些，弟弟在想说爸爸给他们更多的爱和力量吧。但是他们在那个改变当中，但是之后他们自己又放弃了。 What do you see as being bondages that are common to Brahmins that we should really pay attention? 你认为这个 Brahmin 之间呢 ，Brahmin 当中有什么束缚是非常普通、普及化的，就是很多人都有的。主要的是他们的 sanskara。 They start changing. 他们开始改变，然后忽然之间，发生一些事情呢，他们就限制自己的那方面，然后变得没有变得好像利益他人。I find that. She realizes and she does, but then again goes back to that sanskar. It must be insecurity, or must be that. 观察到有些灵魂呀，在中心呢，他们有一个非常强势的 sanskar 啊。观察了一会儿的时候，一阵子，然后他们回到他们这个原点了，就是他们缺乏那种安全感，于是就保持那种旧有的 sanskar 了。 And we know Baba keeps saying that will be your last exam, you know, I and mine and mine. You were mentioning earlier that even if there's a problem, we should not become problem conscious, of course. 所以，如果是说有问题发生的时候，我们不至于成为好像有这个问题的意识。And also experiencing this jivan mukt feeling that is quite beautiful. I think that sometimes you cannot remove or transform, but you can. 你说有时你不能移除。 某些东西，那你，有时觉得说不，我不应该是这样子的。那以前你这么想，那你不如培养一些 sanskara。比如说，我必须要变得更加的慷慨，我必须要帮助别人等等这些，然后培养这个品质，那么就会成为你的 sanskara。 所以，当新的 sanskara 变得强大的时候，有力量的时候，
那些旧的sanskara自动的就会消除。It seems to me in the sharing of your life, you didn't have to make that much effort. Sister, 在您的生活当中，你不需要做太大的努力，不像我们，对吧？ 所以因为你出生有着那个非常幸运的福气，但是我们当中呢，就是有些人必须透过后天的去培养的。 Bloom when you're in front of Baba, and that's it, and you don't have to do anything. 所以弟弟，当你有时要就是改变一些sanskara，还是你说你是自然有这种品质的？其实，当我们在听知识的时候，我们在爸爸的面前，我们当时是记着爸爸的，那立马你就会有，立刻你就会有那个自我觉知。 所以当你有那种自我觉知的时候，它就像一个盛放的花朵，突然之间你明白了一些要点。然后爸爸看到呀，这个灵魂就是像要盛放的花，那爸爸也会给帮助，帮助那朵花，也就是孩子能够散发出那个美丽的气息，就是芳香。 也有这样的事情，就是不需要太多的这个努力，然后爸爸作为那个太阳，就照耀这朵花，然后两方面的帮助之下呢，这个花儿就能够盛放，盛放，盛放。为什么要做那么辛劳的努力呢？ 努力本应就是非常轻松自在的，他也没有不曾想过说啊，我太依恋牵挂于Eric了，我应该保持超脱等等，他不需要这么做嘛。弟弟不会依恋牵挂于任何人，但是他对每个人都是给予尊重。 I always feel that I don't have fear of attachment like a lot of people. 弟弟从来没有那种害怕，那对依恋牵挂的那种害怕，因为他内在非常清楚，他的态度还知道，那一切都是依照爸爸的心嘛。 所以，当你跟谁跟从爸爸的心嘛，你不会陷入在哪种方面？因为每个人都有他们自己的特长，用在爸爸的服务上。那为什么我要因缘牵挂于那个人、那个sanskara呢？所以弟弟就没有这种。 所以爸爸在母里当中呢，就是让灵魂摆脱依恋牵挂，然后让灵魂超越那个没有身体的境界。如果我们有一个坚定的想法，就是摆脱这些束缚的话，那您怎么看？你怎么看待就是无身体的境界和解放的这个境界有什么不同吗？ 因为我们讲就是身体就是束缚，所以这个是最有力量的。所以这个意识呢，就是当我们把这个身体当是，就是这身体是一个寺庙，这个身体只是一个工具，一部车，我正在跟这个身体联系。 但是你不需要依恋牵挂于这个身体，所以那个就自动的会有那个无身体的境界。我不知道它怎么发生，但是它很自然的。我是灵魂，我不是身体，其实是两样分开的事情。那既然是两样分开的事情，怎么可能有依恋？ 就是依恋，就是牵挂于这些了。但是关键是灵魂是依附在这个身体。
So one of the biggest attachment is 谁最大的一点牵挂呢？就是说，你这个物质的身体，学爸爸说呢，得到这个收获成就，但是保持超脱。所以当我们保持身体的意识，摆脱所有，你能摆脱所有的束缚，最大的束缚就是这个身体了。 So last little question in the still in the context that we want to celebrate Shiv Jayanti, not just with cake and candle and flags, but really. 今年我们要庆祝这个Shiv Jayanti, 不只是说要以这种隆重的庆祝啊，但是我们必然的就是一定要有一些改变，带来一些改变。 I don't know, celebrating Shiv Baba's birthday. Was Brahma Baba very excited about celebrating? 弟弟，您有这种体验吗？曾经体验过，就是说，在庆祝Shiv Jayanti的时候， Brahma Baba的状态是什么？现在呢，我们有很多庆祝，对吧？我记得在 Brahma Baba的那个时候，我们就是点燃那个蜡烛，切蛋糕吃。 I can't recollect any, but no, I can't think of. If I remember, maybe I will action of. So how do you? 其实你说，如果他有回忆到这个具体这个的话，他会再分享。 You know, gift to Baba, so we can really make him happy. And it's about less than 10 days from now. 所以，请今天现在开始。 You know, this is a bondage. We're free now, and we're jivan mukt. 那好，我们从今天开始呢，就是说，达到那个解放之年，爸爸所要求我们的解放之年，把所有的束缚放下。我们也是像爸爸一样，变成爸爸跟从。爸爸希望呢，就是获得这样的礼物，就是把我们的束缚交给他。 That will be the best gift. 这个是最好的礼物给爸爸。Thank you, dear Mohini Didi. 谢谢弟弟 Mohini. Really appreciate it. Lovely, and I'll let you know how we're progressing. I ask all the Montreal family to join tonight to listen to you, and I told them I would ask you those questions. So you will see our Jivan Mukt image next week. Yeah. 所以下个礼拜弟弟将会，就是 Brother Eric 呢，有就是邀请所有 Montreal 家庭的成员啊，家庭神性家庭参与这个节目。那么在 Om Shanti, Om Shanti. <音>我们是否有培养瑜伽知识，以至于说我们永远不会错过是早上凌晨就是甘露的瑜伽呢？你们可能知道这个秘密，就是有一位姐妹，她的名字就是卡基尼班，她给妈妈7天课程。 他一直是住在孟买的，把他在那儿离开了他的身体。这些灵魂呢，他们是在妈妈之前来到的，所以他给了妈妈7天课程。所以妈妈呢，就是跑在前面，所以我就问妈妈呢，就是请你告诉我，通过这一个培美德修为呢？ 就是你就是跑在很多人的面前，就是前面，然后爸爸给了你这个头衔，就是 Mata Swariji， 就是世界之母，然后给了你这个权利，成为 Lakshmi， 就是在金时代作为一个祝福，给了你这个权利，成为 Lakshmi 神人。 妈妈就说，在这一方面全部都需要努力，只有这样子我们才能够前进。那么我就问说，是真实的，但是你通过哪一个特别的努力，一个努力呢？那么你就能够提升呢？如果你和我们分享的话，我们也会被激发，然后做这样的努力，然后得到那个降生，就是那个提升。
妈妈就在那儿思考一下子，她就说是我坚定的意志力。首先呢，爸爸呢，当我们第一次犯错的话，爸爸会原谅我们，说呀，爸爸请原谅我，因为我犯错了，但是我必须要有那个坚定的决心，就是我先发现这个是一个错误，而从此不再犯。所以我就问妈妈，在知识之前呢，在你孩提的时代呢，你有什么梦想吗？有没有想过说我如何建立我的未来吗？我们那个时候全部都在做膜拜，然后妈妈说呢，打从就是在她的孩提时代呢，她只有一个目标，就是要成为像那个 Mira， 就是很虔诚的膜拜者这样子的蜜。当在 Mira 的时代，那个时代呢，有很多国王和王后，但是今天人们已经不记得这个故事了。那无论如何，这么多年已经过去了，人们还记得在膜拜道路上这个非常虔诚的 Mira。 所以 Mira 的名字呢，是以金色的这个笔墨来写的，然后他很多人唱对赞美他。妈妈说啊，从孩提时代呢，他也要做这样的努力。至于说在历史记载他的名字的时候，是已经用这个金色的这个墨笔来记着他。在那个时候呢，是没有讲谈到这个毁灭的问题，只是说我的名字。到如今呢，人们甚至还记着 Mira。所以妈妈有这样的愿望，说她的这个名字也是要以金色的墨笔写的。无论你称它为是一个非常坚定的想法，或者是一个努力，但是妈妈说，当她知道她的犯错，她知道她错的时候，她永远不会再犯错。有一次，我们的兄弟姐妹在康普呢，送来了一个非常美丽的邀请。当时妈妈是在孟买。当我们听到有这样的邀请函的时候，我们的眼睛就润湿了。虽然说那封信是为妈妈而写，但是我们代替那首歌一遍一次两次三次，我们对妈妈说呀，这个既然是说这个信是给你的，但是我们听到了那首歌，我们应该是眼睛也是很润湿的。所以这就是妈妈坚决的想法。अटल हूं कि मेरी आंखों से हम सबको ये ज्ञान मालूम है बाबा ने इतना Shanti, Object, 2nd July, 1972年8月2日，阿德丁。那么通过这崇高的知识的基础上使用正确的方法，难道你们就不能获得成功吗？你们需要检查一下在什么方法中缺少了什么，以至于说甚至不能完全成功。那么检查方法成功就会自动发生，就是非常准确的发生。即使在这方面，
没有成功的主要原因是你们没有同时以三种形态提供服务。你们必须同时以三种方式和三种形态在做服务，也就是第一充满知识，第二充满力量，还是充满爱。爱与法律是并存的，所以服务必须以所有三种形态进行，但也必须以所有三种方式进行。也就是说，你必须通过你的思想、力量和爱来做服务。你必须同时进行三种形式的服务。当你通过语言做服务时，那你的心思也应该是强大的。那么有了强大的结界，你就能改变其他人的想法。通过语言，你会让他们变得充满知识的。然后当你通过行动提供服务时，也就是无论谁与你接触，通过这种接触呢，那个人就会变得如此的充满知识，以至于他会自动觉得他已经到达了神的家庭里。那你的活动应该让他们觉得这才是他们真正的家庭。如果通过这三种形式的服务，你能掌握到他们的心思，通过语言你能够给予他们知识的光和力量的祝福，通过行动，也就是通过联系和你的实体活动，你能让他们体验到这个神性的家庭。那么通过这种准确的方法进行服务，难道不会取得成功吗？那你们并没有同时进行这三种形式的服务，因为当你们进入森林的时候，本来应该有的强大的心思就不再那么强大。当你们通过娱乐活动与他们建立关系时，建立时就联系时，本来应该强大的心思就不会就没有那么强大。那么如果三者同时进行，就一定会取得成功。所以应该通过这种方式来实践和关注服务。然而你们没有建立这一种关系，你们没有拉近距离，只是保持这表面的联系。这种表面的联系只是暂时性的。虽然你给了他们爱，但在充满爱的同时，你们还必须要有力量的，让这些灵魂充满力量，让他们能够面对任何问题、任何氛围和震波，并保持永久的这个关系。然而，这并没有发生。一个人呢，要么就被知识吸引，要么就被爱吸引。那其实他们更多地被爱所吸引，而知识则是第二位。但是他们应该变得如此强大，以至于无论面前出现什么，他们都不会波动。这一方面现在仍然欠缺。阿查，明天再继续。阿查。